最懂中国丈母娘挑理是知道的，可能是英国首相特蕾莎梅。昨天，英国外交大臣鲍里斯·约翰逊因反对软脱欧计划宣布辞职，梅伊旋即任命与卫生大臣杰里米·亨特接任，成为新的外交大臣。亨特家世显赫，祖父是陆军准将，父亲亨特爵士是英国海军上将，他本人也是青年才俊，毕业于英国牛津大学马格达伦学院，拥有政治、哲学和经济学学位。比起留着一头金毛的鲍里斯，亨特规矩、帅气，浑身散发着公务员的气息，左看右看都非常符合中国丈母娘眼中准女婿的标准。梅姨的这一任命，怎么看都更像是在挑女婿啊。不过他晚了一步，其实这位亨特早就是中国人的女婿了。亨特的妻子是一位来自中国西安的姑娘，英文名叫 Lucy O'Connell。 这一段跨国姻缘源于2008年，那时亨特还只是一名议会议员，平时经营着自己的公司，他的公司叫 Hotcos 热门课程，创办于上世纪90年代，是英国最大的教育指南出版商。2008年，当时在英国留学的 Lucy O'Connell 来到 Hotcos 工作，与亨特一见钟情，两人的感情升温很快，还不到一年时间就已经见父母了。2008年圣诞节前夕，亨特带着 Lucy 来到萨里郡希尔村的父母家中，在那里他正式向中国女友求婚。当我带着 Lucy 在我父母家附近的小路上散步时，我终于开口向他求婚，他高兴地答应了。我们将这一好消息告诉了家人，他们都为我们感到高兴。不过按照中国人的规矩，想娶 Lucy 进门，亨特还必须过得了岳父岳母这一关。